关于大盘啊，自从它下探了3000点以后啊，然后拉起来这根红线啊，拉起来，然后我们看一下4月28以及4月29，29的话呢，它把这个缺口啊，这里的缺口给补上了，然后后面其实有隐藏了一个隐形的问题啊，大家发现了什么没有？来，我们来看一下啊，5月6号啊，闪崩这一天，那个是外围集体都崩的时候，然后它闪了一下，但是闪了一下，你们看一下它收盘价是多少？3001，对吧？好，5月9号收盘价又是跌到3000以下，收到了3004。前天跌破2957，又收回3000点。这里影响的是什么？这几天给到一个隐藏的信号，就是3000点你不能给我破，这是有人放信号的，这是有人在把控这件事情的。你散户哪里能够把控这个事情呢？你大家的合力也没法去把控这个事情。所以说，这里为什么会拉来？它是对冲的，知道吗？我们要对冲这外围的。你看我们上次说什么？这个外围，你看很多都是破位了啊，外围破位，一破位就会有加速音的啊。你破位，你看破位以后，后面连续加速音，那大 A 它要拉起来，然后在后面，因为外围还是在往下趋势的，那就是说它可能还会往下砸。跟你说，但是一砸的话，那就是什么机会。然后这个机会怎么来呢？可以说看外围啊，因为毕竟外围它一直跌，现在跌到5结构了，物极必反，对吧？跌到一定时间它会怎么？它像这样子的，它跌到一定的时间它会反弹。我跟你说，这个时候一反弹，我们大 A 就会走什么？就会走我们的自己的。所以说我们现在在走什么？在走 N 型，然后会回调。我跟你说，一回调就是机会。我们刚才说了，有一只无形的手总是在守3000点，后面如果出现大跌，可以说就是机会。我们的大 A 一旦出现暴跌，有可能就是收回，然后他会去打哪根线？我告诉大家，他会去打这根线，这根线一定会打的，60线啊。